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大家平时有没有这样的问题？咳嗽，而且呢还咳痰，痰量呢而且还不少。很多人呢并不认为这是什么大的问题，不就是咳嗽两声吗？咳嗽点痰吗？其实这可能是你的肺出现了问题。应该给予一定的重视。今天呢，我就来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咳嗽、痰多这方面的相关问题。希望大家能够提高重视，也希望大家在看过视频之后，你觉得呢我说的有道理，你呢也听得明白，就把这期视频收藏起来，分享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，希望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了解到这方面的医学知识。咳嗽是肺系多种疾病的一个症状，中医认为呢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强调了肺气受邪以及脏腑功能失调均能导致咳嗽的发生，但肺脏功能失调是咳嗽发病的关键所在。不论是外感或其他脏腑有病，都是累及肺脏而导致咳嗽。由于感受外邪而引起的咳嗽为外感咳嗽，由于脏腑功能失调引起的咳嗽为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若实治或者是治疗不当，日久不愈，耗伤肺气，可发展为内伤咳嗽。我接诊过一位男性患者，65岁，这位患者患慢性咳嗽20多年了。自述在30多岁的时候，他得过一次肺内感染，因为治疗的不彻底，日久呢耗伤了肺气，常因气候稍变或寒冷季节，或者是伏感外邪，使咳嗽加重。近2年，由于他的年龄逐渐增大，看病的能力比较差，极易呢感受外邪，咳嗽是反复的发作，痰量也增多，畏寒怕冷，而且呢还出现腰膝酸软。来诊前的1个月，因感受寒邪，他的咳嗽咳痰加重，咳白色黏痰，而且呢胸闷气短，食欲也不振，神疲乏力，有时候呢还出现喘楚。他在医院住了7天以后，症状稍有缓解，但是痰还是多，患者是因痰而咳，痰咳出以后呢，基本上就不咳嗽了。中医认为呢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脾实健运，聚湿生痰，痰浊上自于肺，肺呢为储痰之器，肺的气道被阻，肺实速降，则出现咳嗽，痰出咳平。脾虚气弱，就会出现胸闷气短、食欲不振、神疲乏力的症状。咳嗽日久，再加上患者年纪逐渐的增高，必定会出现肾虚、畏寒怕冷、腰膝酸软，这些症状是肾阳虚衰所导致。根据以上的辩证分析呢，患者是痰湿运肺、脾肾阳虚之症。我用燥湿化痰、温肾健脾的方法给患者调理了20天，20天以后复诊的时候，患者的症状基本上消除了。我又用补气健脾的方法给患者又巩固调理了20天，患者的症状基本上都消除了。咳嗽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候之一，病因呢有外感和内伤2种。外感咳嗽为六淫外邪放肺，有风寒、风热、风燥等不同；内伤咳嗽则为脏腑功能失调，有肝火、痰湿、痰热及肺虚等区别。不论是外感咳嗽还是内伤咳嗽，它的病位在肺，与肝、脾、肾等脏器有关。临床上呢，除直接治肺以外，还要治脾、治肝、治肾等整体治疗。外感咳嗽起病急，病程短，易治；内伤咳嗽呢，多是慢性反复发作过程，病位深，治疗上呢时间就要长一些。内伤咳嗽若能及时的注意天气变化，随时的增减衣物，避免感冒，增强机体的抗病能力，并在咳嗽缓解期间呢，坚守缓则治其本的原则，坚持用药调理，以补虚固本，可达到根治的目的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呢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明白的问题呢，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